欢迎来到 Focus Future 频道。今天要跟大家介绍这个非常酷的网站，叫做 Photomosh。那顾名思义呢，它就是可以处理我们的这个影像。那甚至呢，它还可以帮我们处理这种影片，好像是 MP4 啊，或是 AVI 等等都可以。好，那这是一个英文界面的，但是如果你是用 Chrome 的话，它应该是有一个可以翻译的。那我们就用翻译的，这样也比较好说。然后呢，就是进到这个页面之后，你可以有两个方式，一个就是说你可以加载你自己的图片，那或者是说你要就是现在就是如果你的这个笔电有这个相机的话，它就会帮你就是实时的去做一个捕捉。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看哦，我们现在先选这个加载文件好了。它现在目前免费也是可以使用，但是如果你有付费的话，它当然会有更深一层的。那我现在就先用我自己的那个照片。然后呢，像它这个最终可以选成你要存 JPG 或者是动图，那或者是 Webcam 好等等。Webcam 等一下我们会试。那我们现在先用这个动图吼，然后呢，你就是可以先随意的调整一下。那有些效果你看到它没有跟着变化没关系哈，因为你得要选这个 Mosh， 好，它才会跟着就是改变。好，它有点像是我们那个 Photoshop 的这个滤镜的感觉。那如果说你不要这个效果，你就是取消勾选就好了。好，它就变成一个这样的一个效果。然后像那个 TikTok， 它上面可能会有一些就是这种看起来比较懂词的这种吼，你可以买它这个付费版本，它可能可以让你去输入音源，还有接入一些参数啊等等的，然后可以去驱动你的这个设计。那你这边都可以再根据它的一些程度去做一些调整，所以呢，你就可以做出非常多迷因图啊，然后或者是说你可以把你的这个Facebook 还有就是 Instagram 的这个照片弄得比较动态一点。然后总之呢，它可以叠加非常多的这个效果哈，而且呢，它是可以无限叠加的哈，就是你可以勾选各种不同的。好，那假设呢，这就是我最后要的一个效果哈，那我就直接按，那因为我现在如果要存成静态图的话，我就按 JPG， 然后点选 Save， 好，它就会帮我存成一个照片，然后打开，好，就可以看到了。好，就是这张一张照片。那如果说我按这个动图，那但是因为我刚刚是用一张照片嘛，所以呢，它会需要我稍微录制一个长度哈，那它才可以帮我变成会懂词的这个图片。好，那我现在就按记录，好，它就会录下来这个动态的这个感觉，然后它会稍微处理一下，那处理完以后也自动会帮我们去下载，然后存，那你就打开看就行了哈。那这个它要加工多久呢？就会根据我们自己的网速来决定。那你看它也帮我们存成一个 GIF 档，那你也一样可以就是看你要上传到哪里，好，就是它就是会它是一个动态的哈。好，那所以我觉得非常的方便哈，因为你光是免费，你就可以把你的这个照片做很多处理，然后你也不用装 Photoshop 或是其他的影像处理软体。好，那现在我们来看这个 Webcam， 好，它现在要打开我的相机咯。我们现在用另外一个版本哈，我们再重新登录一次。那因为刚刚一开始是用这个嘛，那个 load file， 好，那我们现在就是选择就是用网络摄像头。那我这边呢，就是它会需要你允许哈，那我现在就是就不想露脸，所以就是用了一个 VR 的一个就是带的这个装置。那我现在就是也一样，我就选择，比方说抖动，我很喜欢这个效果啦，因为看起来比较酷。就是这种故障风，就非常的赛博朋克，然后还有比较前卫一点，比较年轻。好，那反正大家就是在这边就可以大概调整一下你要哪些效果这一类的。好，那你可以就是把这个长度也是都调一调，然后它可以让你选择你要存单张，单张的话你就按 JPG， 然后要动图的话也一样，好，就是也是记录一个长度，好这一类的。所以呢，它是可以让你做一个动态的。好，所以非常非常棒哦。然后如果说你是购买那个它的一个付费方案的话呢，那它呢就是基本上它是可以让你像那个如果你有做一些音乐的这种演出的话，其实你就可以购买，因为它就是可以让你实时的，然后并且呢就是只要你的这个相机可以去直播录你的这个影片的话，它是可以帮你实时的做一些这种处理。好，就有点像是
MV 那种感觉，就是现场演出的那种。然后所以呢，其实我觉得就是如果有音乐人或者是艺术家是可以考虑购买的。而且呢，它这个是可以就是在你购买的30天内，如果你不满意或者是使用上有一些问题的话呢，你看它这边就可以根据音乐的这个音频，然后来更改它的这个振幅啊，或者是这个震动的频率。好，那如果说你想要就是先试用的话，其实你可以先购买，然后反正到最后再退掉就好。而且说真的也不是很贵，就是一次就是49美元，就是以一个创作者来讲，其实这个我觉得这个价格也是合理的。好，然后记得它是可以退费的哈，但是要主动发电子邮件才可以哦。好，所以呢，这就是今天介绍的这个 PhotoMosh 哈，我觉得这个真的是非常的酷。那希望大家呢也可以玩玩看它的免费版本。好，这些免费版本就基本上够大家用了，而且其实它就是可以拿来当做一些素材，你就可以把你的这些照片啊，然后经过一些特殊处理，然后就可以就是以后你要做一些素材的话，你就可以不用求人，然后就可以很快就做出比较酷的一些造型，一些这个图片处理。好，那今天就介绍到这边了。